Barnes 给 LibriVox.org 提供的录音。英国伦敦，2006年5月，唐诗300首卷一，一，感遇4首之一，张九龄。孤鸿海上来，池黄不敢顾。侧见双翠鸟，巢在三株树。巧巧真木颠，得无金玩具。美服换人指，高明逼神物。今我犹冥冥，忆者何所慕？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暗语，杨九龄。孤鸿海上来，比鸿不敢顾。侧见双翠鸟，巢在三株树。皎皎点木点，点木点玩具。比鸿换人指，不眠别想我，今我又绵绵，一车好西望。完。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